舞中带舞，舞中有舞，这是我们对艺术的执着。您好，我是劲松吴亦芳创办人李劲松，谢谢您收听榴莲台，榴莲 FM.com。榴莲当头，我是威尔。自由高照，我是燕燕。是，我们又来了，回来天马行空了。那我们现在要跟大家谈谈今天的课题，为什么我们要爱你，不是爱马来人？是，那为什么要爱马来人？燕燕，你爱不爱马来人？突然冷了一下，冷场了一下。我感觉不懂怎么回答。对，因为这样的问题，我感觉提不上来，因为没有说爱不爱的。感觉如果提出来，感觉好像更刻意的去提，很刻意提出来，所以说也不知道怎么去回答。本来就应该是跟大家相亲相爱、和睦相处的，对不对？但是如果当你提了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要爱马来人的时候，或者你不用说为什么，就是我们要去爱马来人这种说法呢？它当然也证明了一点呢，就是我们一般上都不爱马来人的，就是华人都不爱马来人，对吧？是这样子说吗？我不懂啊。我也见到有些人很爱马来人的。是吗？阿龙特别爱马来人。还是啊，不是，是蔡酸啊，应该是吧？蔡酸啊。哦，其实这个所谓的爱马来人这个言论呢，是因为之前呢，黄金发博士呢，他就有发表了一些言论了，就是说，在这个言论当中呢，就简单来说了，其实如果你要推翻巫统的话，你要把这个国政、把巫统撼倒，你要把它推翻的话，你就一定要先从走入马来社群，意思就是走入马来社群开始啊。不过他是用的就是要跟马来人友好，要去爱马来人，他用这样子的一个说法。所以这种说法呢，就可能在网络上呢就引起了很多的一些讨论，包括有一些不同的评论员呢也发表了他们自己的一些言论啊，都是比如说的，就提出的其实是一个疑问啦。那反巫统是不是要爱马来人呢？你看在我们的 Facebook 嘛，就有留言了。那秉超就说了，又是这个问题，到底有谁能够先说明华人爱马来人如何能够让巫统灭亡？如果前提是子虚乌有，他写错了，应该是子虚乌有，不是子午虚有，那么再谈下去也是无谓，因为呢，这是在用巫统倒台作为筹码来威胁华人去爱马来人。所以其实有好威胁，用威胁，对，他用威胁这个字眼。换句话说呢，其实秉超他的意思应该是说，其实华人没有必要去爱马来人。如果是你要爱了，或者是他意思可能本来都已经爱了，你为什么还要说这样子的东西呢？是不是因为你用这个巫统倒台作为一个筹码呢？你就逼这个华人一定要去爱马来人？其实没有必要，大家都活在自己圈子里面，活在自己烟囱里面就好了，干嘛要去突然间跳出去爱人家呢？这不是在搞一个不好听，甚至有人用这个生出杂种来，但用的字眼是开个玩笑啦，就是说杂种是一个比较不好听的字眼，不过其实叫混血，就是蔡川也说了嘛，就是说这就是要通婚啊，对了，叫异族通婚。这个异族通婚呢，就能够减少了所谓的这个种族的问题，大家能够互相了解，走入对方的生活，对方也走入自己的生活呢，就变成融合了，就慢慢的一代再接一代的融合下去，到时候呢就没有所谓的马来人，没有所谓的华人，没有所谓印度人，只有一个马来西亚人。哎，是不是很理想一个状况？其实这样子感觉现在好像有三种情绪存在。自从黄进发提出这样的问题之后呢，他有三个情形存在，就是应该三个情形背后也站着三类人。第一类人其实他属于，我感觉就刚才你所说的郭品超，我们听到 对我们的听众秉超这样的，因为也许会这样去想了，就是说为什么威胁我们去爱马来人？其实我们两个族群以这样生活也挺好的，你也没有必要为了打败巫统让我们去爱马来人，对吧？有这样的一个心声存在。另外一方
这样也会让我想到，就是其实原来向后向杨花开会的时候，当时他们会谈到一个问题，说我们应该学习马来文，开立马来人社区，学习马来，逐步的进行学习马来人，要打败巫统的话一定要学习马来文。当时呢唐南发他就说了，他说你让我学习马来文可以，但是你让我学习马来人的宗教，那是万万不可以的，万万不行的。没人叫你去学宗教啊，就是学马来文。但他自己这样的表达了他一种心声和他一种情绪感吧。另外一方面，就是黄进发他是代表第二类，就是黄进发其实他也是，如果说我们要推翻巫统的话，那么我们就需要去爱马来人。但确实这也是，就是他有一个想法，就是跨族群的想法，跨族群的想法，但是不免被第三类人所质疑。那么第三类人他是最近有一些时事评论，也有一些在就是当今大马里的一些时事评论人，还有一些报章上的时事评论人也说这个爱马来人是不是带有条件的，如果你爱马来人是为了企图的话，那么这样的爱他是狭隘的，或者是说也有些认为，就是说他爱马来人他是带有政治议程的。如果说你把爱一个人当做一个政治议程的话，那是一个民族最大的失败。所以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立场和观点。所以现在我们要听听我们嘉宾的看法。是在我们线上呢，有我们的其中一位听众朋友，也是网络的一位评论员，有黄建明先生。建明，早上好。早上好。是，那我们今天要谈谈呢，当然是和最近不单只是在网络，连报章啊一些评论呢都有在写爱马来人这一回事了。那其实爱马来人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呢，为什么会提出这样，在整个评论当中呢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说法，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要去爱马来人呢？我想是从整个大政治格局的这个眼光来看问题啊。怎么说？就是说，就是说我们国家它一般就大超过一半的这个票数啊，决定国家命运的就是马来人，或者是巫统所控制的这个言论啊思想。对，那为什么又要去爱他们呢？本来我们都是一个相亲相爱的国家嘛，就是要爱他们，就是因为我们不要用武统那一套来爱他们。因为武统那一套，比如说基督国的恐惧论，华人阿布拉基琴啊，阿布拉基欧兰琴啊毛，这些东西都是他们这种下毒，这种鸦片，这种恐吓，这种不老实，这种挑破离间等等这些东西。在马来报你看不到我这么说，对吗？在武统所控制的媒体你看不到我这样反击他们。今天我们爱马来人，就是我们每一个人认为我们国家需要民主，我们需要司法自由，司法公正，我们需要人人平等。给这些东西我们怎么去告诉不懂这个事情的马来人？那是不是说、是不是说其实我们本来都不爱马来人的？不是，而是我们的方法，我们的这个 approach， 我们的这个焦点，我们是爱马来人是因为要选票，或者是我们要改变国家，还是我们只是要我们华人过得舒服一点好一点？这个是两个不同的概念。那应该是，你看我们现在所提出的这个概念，而在网络上所谈的，或者是这个黄进发博士的，他说恨巫统就要爱马来人这种论述，那其实就是目的是为了要改朝换代，为了要推翻巫统啊，不是吗？不是，因为这个国家，你去想一下啊，这个国家我们说我们要免费教育，然后巫统，哎呀，我就讲啊，然后巫统就说啊，这个国家会这个。倒台会人格系列吗？这个说什么？喂 Hello， 哎，是建明，听到吗？听到、啊、就是会就是国家会倒台啊，会那个破产，然后我们说我们这个车价要降低，他又说会破产。总之你说什么好的事情，在武统国这个国政控制的媒体思想
都会变成不可能的事情。嗯嗯，那所以你怎么把你这正面的信息哦，要去传达？所以你就是要透过你了解这个信息的人，你说我为什么我要这一个免费教育？为什么我要这个车价降价？我们为什么我们要油价降价？这是合理的事情，但是因为国政控制了媒体，不能够说，所以我们爱买人，我们要告诉买人，然后就好像朋友这样。就大家去讨论啊，你要不要车价降价，你要不要公开离开国家，这些东西其实没有讨论起来，没有在这个整个国家里面很热烈的去讨论，一直都被控制了。这个听起来感觉上好像是爱自己多过爱买人，你先爱，出发点是我们先爱自己。你爱这个国家，你爱这个国家，你看到这个国家不能够被这种言论控制，这种恐吓，刚才我已经说了基督国等等这些无聊但是却很有效的去阿布拉吉欧阳金娜猫这些看到好像是华人他亏欠马来人呢，你看到吗？这些东西其实是一种意识形态，一种恐惧，一种控制你，让你不要去想，哎呀我们为什么不能够去了解华人在想什么。所以既然马来人不能了解我们华人，就是去没有问题的，就你华人自称自己很爱民主，很爱这个什么自由，那么你就和朋友说嘛，马来人就是你的朋友嘛，就这么简单啊。如果像是这样子论述的话，是不是说马来人本身自己没有他们的看法，就必须要由我们或者是华人来跟他们说？刚才我已经说已经被控制了吗？你必须承认这个事实啊，你不承认这个事实的话没话讲了，你就说哎马来人不懂吗？哎懂不懂你进去看啊。你上街的时候，你看，其实马来人比我们华人更有公民意识。这个东西有人承认吗？华人社会自己不承认，所以你这是我们自己自身自己思想分裂，不是关系到马来人爱不爱我们，华人爱不爱马来人的问题。但是，既然这个是一个 approach， 是一个可以就是可以耕耘的一块，为什么不能够去做呢？反而。就是说反正我们自己都相信我们公民相信公正相信民主，那么马来人知不知道我们不懂，但是至少你要去接触，你要用自己的语言去说，不要用武统，不要用行动党，明白吗？就是这样子。会不会有一个可能性呢？就站在马来人社群的立场呢，他们看起来也像是华人也被这个民联控制了，思想也被民联控制了，所以变成他们没有办法接受。所以你就要去说呀，你用你自己的语言去说呀，你就是以公民或者是以一个国民的身份去做朋友，没问题嘛。你就是你做朋友，可能就是平常你做朋友就问阿布嘎巴吃饱了吗？今天你就问一下，哎，你对公开有什么看法？今天你对这个我们这个教育平等，就是教育免费教育，你有什么看法？你就不要让这一个思想只有一体，只有一个国政的想法或者一个民联的想法，没问题啊。那么我们爱马来人的目的是什么？我们爱马来人的目的就是改变这个国家的格局，不要让这个国家受一个党控制。明白吗？我们怎么能就是证明说？也就是说，如就实施两党轮替，对吧？就把国政推翻。这个只是其中的一个进程，最终的进程是公民社会，就是每一个人都知道，哎，我的公民意识，我爱谁，其实不是是为了利益，而是这个国家的大前提，这国家要有民主，对吗？你看到阿甘杜亚的事情，你会有义愤，但是你的愤怒不能够只是愤怒，你要知道为什么这事情会发生，然后你怎么去就是说以后不再发生这事情。但这是不是说有巫统在就没有办法有这个所谓的民主社会呢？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如果你相信媒体是有效的话，你必须承认这个事实。不是的话，武统国政不会去玩弄基督国这些无聊的课题。虽然是无聊，但是对马来社会的确是引起这种恐慌，就觉得哎，华人如果做政府的话，我们怎么办？这些东西都是有那个政治利益的嘛。
嗯，其实如果说是爱，我具体爱这个词它怎样去定义？你看，如果说是男女朋友之间，生活嘛，嗯，女朋友对男朋友会一切的缺点会容忍啊，去帮助他，去开导他，明白吗？你就是说你要放下你的身段，你说哎，我是华人嘛，你在马来西亚群的时候你就不是华人，你是马来西亚人，当然你是别人马来人后你。你华人怎么想啊？那那时候你就可以交流，然后你就问马来人怎么想。其实那这东西其实没有冲突的，只是你朋友的关系去爱去思想去交流的时候，你反而减少了很多那种叫什么猜疑啊，那种叫什么那种既定的思维啊。比如说，哎，马来人是怎么想的？你为什么不听马来人怎么说，而是自己去想马来人怎么想的？华人怎么想啊？就是都是国政武统给你的一个既定思维，让你种族隔离，让你不能够去思想说爱能够包容这一切。嗯，比如说我们爱司法公正，我们爱和平，我们爱平等，我们爱民主，这个念怎么能够在不同的族群当中去展开？嗯。我记得黄静发博士呢，他曾经提到过巫统的支持者呢也分为两种，就是所谓的像是 A 型和 B 型的。你觉得应该怎么样去分这两种的巫统支持者呢？嗯，你可以说一说吗？我一下忘了。OK，A 型是什么？A 型支持者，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就是比较激进的，对对对，挺巫统的，然后支持巫统的，是是。然后 B 的呢？B 型的是其实是比较倾向于支持怎么说呢，是怎么应该是支持马来人，我一时也记得不太清楚，但是我记得他说有这两种人，就是两批不同，是不同的。喂就不小心断线了。那好，我们稍后可以再联系一下。是嗯，那当然呢，我们现在刚刚提到说呢，这个要去爱马来人呢是根据建明的说法，其实也不是说一定要是推翻巫统，但是呢以目前的情形来看呢，如果他说如果相信媒体的话了，就是等于是巫统本身呢他是误导了，或者是掩盖了一些事实真相，或者是误导了是马来人，让他们没有办法能够有一些比较民主的一些想法，让他们没有办法了解到一个民主意识是怎么样一回事，所以他要去爱马来人，让马来人了解。但是这种了解方式呢，会不会也会造成另外一个局面呢？换句话说，就比如说像你去爱巫统嘛，那你跟马来人不是爱巫统，你去爱马来人嘛，你跟他们在一起，那就融合了，打破了这个烟囱政治。那打破烟囱政治呢，就代表说一定能怎么说呢？一定能够让这个巫统改变，或者是让整个国家局势改变吗？可能看起来也不见得是一定是这样子。搞不好我们去爱马来人的时候，那我华社会不会受到的就是马来人的影响呢？反正是接受了他们的这个这种受影响的这种看法呢？其实也很难说的，因为这是两面的一个事情。喂，不好意思，刚刚断线了，建明。OK， 是我刚刚想提到说，就是这个所谓巫统支持者，他就是把分成两个类型。我知道其中一个类型呢，就是这个死忠支持者，就是所谓比较极端性的。Okay. 那另一个方面呢，就不是，可能就是受影响啊，或者是怕的。那你觉得华人啊，就是华人非巫统啊？对对对，这样子的啊，对啊，对。他们就是说，可能为了个人的利益，比如说华教啊。嗯，一些这个华人的这个利益啊，嗯，然后他们就会说，哎，支持马的，支持马的，不管他有没有贪污滥权，大概就这样吧。那如果是这样，那你觉得在这种支持者在大马有多少人呢？他的比例会很多吗？我觉得就是看我们的公民意识的教导啊，就是说，刚才我已经说了，我已经前提是你要认识这国家的贪污滥权的程度是什么。然后你要不要合理化它？如果你要合理化它，你可以支持巫统啊，因为它会给你还好吧，就是说，虽然油价高，但是没有人去示威啊，那个是吧？就是说，虽然这个国家生活压力很大，但是没有人去自杀，当然有了，但是报道上说是没有了，所以你看不到那种紧张的关系，好像香港那种。消炭啊，那种很严重的，好像日本那样，
的自杀率很高啊。我们这边可能媒体控制得很好，或者是这个《平凡人间》设得很好吧，把那些实在存在的问题把它掩饰，把它扭曲。其实媒体再怎么被掩盖掩饰，但是现在网络那么发达，它的资讯那么流通，网络也没有办法去掩盖。如果真的这些新闻很多的话，网络应该流通的很多。问题是网络不是每个人都接触得到，我相信在马来西亚不到一半的人能够接触到网络。嗯，你要去看我们本地的资讯的流通啊，比如说我朋友他们在这些城市生活，他们都会一直去看，你说哎，今天这个 mix 怎么这么差？嗯，电力怎么那么差？嗯、就是那么出名，那么那个什么大哥的这个网这个媒体，其实网络对，就是媒体，就网络的这个流通啊，都受到。complain 其实网络流通量在目前看起来确实可能像你说有些郊区没有办法获得很好的一些资讯，但是呢你以大学的成绩看起来了，比如说你要很大学的成绩，我今天跟你讲东西 OK， 可能有些人听不到网络就算了不要听了，就这样啊。但是以大选成绩看起来，我们看到说明年的成绩明年靠的其中一个就是网络战争，它占了非常大的一个优势，所以你说网络不流通了，那看起来其实明年也占了一定的优势吧。那如果它不能流通，怎么能获得50%多的支持力呢？它进不到沙拉瓦呀，它进不到沙巴呀，这个是事实啊。而且他们那种恐惧论，那种收买选民的这种的确是存在啊。就好像我们说网络流通有一个好处，你看到这个最近的这个送爱雷猫的普选，是的确是用就是说我们广东话讲“敏打敏”，就是说，我就是明目张胆的去收买人选民，你又怎样 ？SBR 不能做什么，所以这些东西的确存在。问题是怎么去分析，怎么把这重点焦点你放得看到，就是哎，选举工作很重要。还是你哎，不要紧，反正都是这样。我们最重要就是拿多点选票就算了。嗯，所以这种心态是不一样的。黄先生，其实刚才其实你也提倡我们需要去爱马来人，那么我们需要去爱马来人，但是相当还有一部分的人会认为我们还有一个在脑里边还有一个疑问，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去爱马来人？还有一些就很说不会有很大的充足的力量去说服他们。你认为就是导致这一部分人有这样的想法的原因是什么？从国家的命运来看问题啊。从国家的命运，就是说我们要这样下去吗？我们要让这个不正常的事情、不合理的事情继续扭曲吗？当然，这个事情是从概念上去着手，但是你还是需要去耕耘。而且，你用生活的语言去说的话，其实比一些哲学或者说一些更大的论述会更加有效。所以说，做朋友。我关心你，你关心我是很自然的事情。开始的时候可能只是一个阿巴嘎巴，接着下去你可能就会谈到，哎呀，我们现在乌烟瘴气我们的国家的问题，然后大家会埋怨，我们就从埋怨的说，哎，不是只是埋怨，我们的根源在哪里？然后大家就思想，如你确实你这样说，但是如果我是这样一群人的话，你还不能说服我，我为什么要去爱马来人？本来，我们生活就这样就挺好的，有一些事情，你看，有些工作当中呢，你马来人如果是他们也生活也比较懒散呢，他们这样的工作，我有时候如果他们不工作，我还得替他们多做一份工作，我也是这样的事情。那为两个族群这么生活着也挺好。为什么我们要去爱呢？所以你就要走出去嘛，你要走进去，走出去，大家有交流。我不是鄙视你，我也没有说你是懒散，这只是记得那个既定思维嘛，就是大家都是看到小的事情把它放大，然后那种这里只是一种生活态度，而且这种生活态度不一定就是懒散，很可能是他生活觉得我的生活就是要比较没有这么大的压力，今天城市生活压力很大，所以我在逃避，我回到乡村去。你要去尊重别人这种生活的权利的选择，然后你要从这边
你先尊重别人，你才能够去说爱别人。嗯，所以我们学习尊重是很重要的。华人要人家尊重你，你要去尊重别人，不要听他们讲啊，通婚通婚这些东西，你自己连自己基本的尊重都没有做到。我不要说你是爱买人，你知道吗？我是爱人。这个定义，你爱不爱你自己？那这如果你爱你自己，你会觉得哎，我很多东西没有做到，我很多东西我需要去做，我要去改变自己，然后才去改变别人。那好像现在目前没有一个很大的动力推动我去爱马来人。你看生活都50多年了，都是这样相安无事，也挺好的。对啊，有什么重大的推动力能推动我去爱吗？不会去强迫你去爱马来人。但是如果有一些人听到这个事情，哎，这个是新的一个看法，我可以去做，而且我们已经在做了。然后你有一些人去做，有一些人去推动，然后有一些人就看到这个事情就迫不及待应该去进行的，他也没有去号召说哎呀我们浩浩荡荡去做去做嘛。然后有一些人看到哎原来是可以改变，我不要求说180人完全投入去改变的事情，你不可能的事情嘛。嗯，但是你不要去阻止别人去做嘛。嗯，如果你要从学理性从理性来去说为什么你要这样做，哎我就是要去做，因为我觉得我们这国家有问题，这种理性的交流理性的探讨。如果你不要，你说我都没有准备，我没有规定，我为什么说这是从理性，所以是从感性，你一种心理的不平衡，然后你就合理化他说，哎，这个是我认为就这样，那不要紧啊，你可以啊，那个啊，但是这样子听起来还是有人可以去做嘛，这样子听起来有些人要，有些人不要，不要紧啊，你就去怎么说去踩。去踩那些上街人，哎呀，你这很伟大，你上街干嘛？国家这么好，你就让他说，还是有人上街。嗯，就这样。这样子听起来，感觉上这种你提到建明，你提到爱呢，和另外一般人提的爱可能不同。比如说，秉昭他提到了一点，说了，如果是一早都已经爱马来人的话，那根本不需要此地无银三百两的去说去爱马来人。他说，我是说我们的爱的动力在哪里？我们爱的那个意义在哪里？对对，如果你爱只是说我要得到你一些东西，那个爱是不长久的。就好像我们说买特权等等这些东西，你一直去把它当做一种拐杖，你一直需要它，的确是有一些人受惠，但是更多人是完全没有受惠，完全不懂这是什么事情，他们也不会去争取，他们不会说民主更重要，这些东西都是一种鸦片。所以你说你爱不爱，你自己给自己理由说我已经爱了，我为什么还要爱，这是你自己自我怎么说矮化，你自我降低你自己的那个对自己的要求。如果从马来人的角度来看啊，马来社群啊，你觉得 Ibrahim Ali 和 Rizwan T 这两个人他们是爱马来人吗？对，他们是爱马来人的。就是我的问题是，从马来社群的角度来看呢，Ibrahim Ali 和Rizwan T 这两个人他们是爱马来人吗？他们爱马来人吗？那么他爱马来人，他有没有去告诉马来人困境在哪里？他们马来人为什么会今天还没有免费教育？为什么油价不能够降价？为什么油价反而这个叫什么提高？为什么生活水平越来越困难，这些东西他有解决吗？从经济上，从理性上，从感情上，有吗？还是你只是说爱马来人，你去说马来人的权利已经少了，我们要去争取马来人权利？而如果你既然是国家的这个从国家的角度，你是国家领袖等等，你从宗教等等，你都是国家级的嘛，也不要听阿里都是国家级的嘛，那么你就去问这些问题啊。你问这些问题他回答不了的，我根本不用和你骂你什么这些东西，我就从理性上去看，你爱买人吗？你真的爱买人吗？你不要口讲爱买人，你做到吗？你去解决到买人今天生活困境吗？不是只是说分股票的问题。但是你买人生活在怎么样一个钢棒，为什么几十年还是这样？当然我已经说我们要尊重他们这种生活，但是他们也要去了解国家民主的精神是什么，这是他们的权利。不是马来人就没有权利去了解什么是民主，什么是这个国家的意识，这个公民意识等等。
我们看到从选举成绩来做一个来标准来探讨一下啦。我们看到这个505大选的成绩的一些分析啊，还有那么那个分析，还有这次补选的分析呢，都看到有好多年轻的一群的马来人，他们还是倾向于投向巫统。你说如果说这些年轻的一群他们不了解的话，这似乎好像说不过去，因为毕竟他们也是受了一些教育程度的，而且资讯也非常的发达。所以我跟您说了吗？从理性上你还没有去说服自己嘛？你就理性上你还是比较被感情，比如说华人威胁论啊，这个华人不可靠啊，回教党倾向华人啊，这些东西还是在种族论述上。虽然你是读比如说你是这个青年人，但是你还没有成熟嘛，你思想还没有成熟，你还没有看到国家现在需要的不是想谈种族，今天华人也不是要去谈种族，马来人也不是谈种族，我们要谈的是平等，我们要谈的是公正，我们要谈的是民主，这些东西虽然是很概念性的东西，但是你把它放在每一个角落其实都很实用，比如说石油的问题啊，石油起价的问题，这个免费教育的问题，这些都是平等的问题，都是国家有没有能力去帮助每一个人能够在教育上平等。这样子看起来，如果是以这样子的一些论述来评论的话，似乎好像不管是民联或者是国政都做不到这一点呢，好像只有社会主义党能够达到这个所谓的社会主义的一种平等论呢，对吧？的确是存在着分歧和这个不完整的论述，所以我们需要全民的去一起去动，全民一起的去耕耘去改变。而不只是在靠政党的局限性，就是因为他在乎选票，选票结构方面他已经有了他的那个我们讲什么就是他的安全区啊，就是说我们比如说行动党有他自己的支持者，那么他已经饱和的，他也接受他这样的格局，至少能够保护到他的党不会是很小的党，武统也是这样。当然这不一定是从种族论述啊，这个可以从政治利益的角度，但是所以我们公民或者我们人民的政治利益更超越这些。我们政治利益是包括我们为什么要让你们讲话，而我们自己不能去讲话。像这样子来说啦，那你看看卡巴星他提到说这个政党呢不应该有一个单一种族，一个不应该有单一这个宗教的，那换句话说你支持这样子一个言论对吗？不支持啊，不支持。我觉得言论自由，然后你建党自己也是自由，你今天真正的问题并不是政党，但矛盾已经存在了，你的思想，你的思想没有开化，你没有这个民主的思想，你去定这个定那个，反而让人又没有民主的思想。但是建明这种打压，你看你刚刚说你一早就提到说，其实巫统影响了这个马来社群的这个思想，把它控制了。所以其实政党本身它扮演着一个非常重要的影响角色啊。对。那如果你让这些政党继续存在的话，就是种族性或者是宗教性的政党存在，它不是继续的在控制着人民的一些民主意识。但是你想，你这样的一个做法其实也是一种打压，你要不要合理化打压政党，打压种族的思维的存在，就是说它有权利存在的，只是你怎么去比较它，你怎么用公民意识去让全民看，我们有这么多选择，这么多 option， 那么我们是要选种族吗？还是我们要选全民的意识？我们要选公民的意识？至少你要有公民意识。今天是媒体根本谈到公民意识就是很好笑样子，你去看郑丁贤写的公民意识根本都是没有话也没有意义的。那么我们怎么把我们这种公民意识提升到全民都要有，然后你透过公民意识你就会去发什么种族言论其实都是为自己争取利益就好了嘛，你为什么要去封这个刚才说什么禁止这个政党，禁止这个什么宗教政党宗教也有他自己的，不宗教也有，我比如说我看回教党，看伊斯兰党是什么呢，我看他是一个在
解决人类的贪婪这种不合理这种不公平方面，他们有自己从宗教的论述上去告诉伊斯兰信徒我们要追求怎么样的一个从宗教角度上去看这个国家或者这个意识的问题。而巫统他不和你谈这些东西，他就谈种族。但是你看巫统做了这些事情过后呢，其实华社的反弹是非常大的。华社是一直在骂土著特权啊，你看啊，秉昭他也提到了，他如果一直在骂土著特权，一直在怀疑他们这个问题，一直怀疑他们宗教啊、阿拉的事件啊，都在令到马来社群非常的担心啊。你可以去比较伊斯兰党对这个阿拉的课题，他们的态度是怎么样啊？然后他们不敢说什么呀。没有有，你去看报章，可能没有写，但每次给你有报道，我自己有在现场去听。是他们的说法是，就黄金，你认为就现在其实黄金发现博士他提出了要爱马来人，但是有一些评论人啊，就是说评论他这样的爱马来人是不是带有企图性的爱马来人，或者是说这样的爱马来人是不是带有政治意图性的爱马来人？您是否赞同这种观点？这个要从整体上去看问题，不是只是说你的利益是什么？你爱买人，你就得到什么利益？如果你是说你爱买人，你会改变整个国家格局，那么你爱买人，其实你已经爱全部人。爱买人，但这个就是我们的思想的格局。但如果是这样的话，理解就是不免让人会想的是不是就是黄金发博士论文里所写的，我们要如果推翻巫统的话，我们必须要爱马来人，是不是有一这样的一个政治意图存在？所谓推翻巫统，其实就是刚才我讲了，你被封锁的那个新闻，你被封锁的意思，比如说你今天人很难去谈一个完整的公民意识，很难去谈一个完整的比较完整的一个民主意识，然后你会一下子就会落在种族的观点上啊，情绪上啊，不那个甚至是埋怨啊等等。但是那种东西黄金发已经说，你只有埋怨，但是你不能够知道你的那个你的那个叫什么那个源头在哪里，然后你不会去解决它。但就说到现在，就你赞同带有政治议程的爱吗？其实刚才你也说这种爱应该是大爱，是人性之爱，是无论是马来人还是那你认为两种观你的观点又是怎样的？但是你要改变国家，你必须靠选票啊，所以你靠选票的话，你必须去看到整个大前提啊。所以你不能够说我这样子是真挚的爱，那么就不是真的爱。我是真的爱，如果上街我没有去想我会有什么的好处，我觉得就是应该很难，我们的国家已经到这样的一个地步，很难爱吧。我们有你看有知易行难哦，这一位听众呢，他留了一个言，我觉得是很难，如果这样看起来是很难爱了。他写了一个哈哈哈，马来人不懒散，只是他们选择的生活方式，这种论述他还是很少听到。所以如果工作做不好，做事没交代，迟到早退，上班整天摇脚喝茶，送信就丢进河里，这是他们选生活方式，那马来西亚等死吧。他的意思看起来就好像是马来人本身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族群，如果带有这种所谓另外一种角度的见解的话，那你要怎么去爱马来人呢？你对他们已经有一个偏见了，很难吧，对不对？对华人来说，就是其实是自己的既定思维啊。你不改变的话，你就会认为别人都不可爱，只有你可爱，不用去探讨你要做什么，你只需要原地踏步。你认为别人都是不可爱的，是这样的。所以我工作时间，我就是工作时间。所以我就讲长话短说。所以你认为是，其实你认为是你，其实你是赞同黄金发博士的观点的，对吧？我们要带着，但是你不要扭曲我说我们是有目的的去做。当然，你的目的其实是从国家的利益，从国家人民全民的利益，那个这个目的是应该的。因为我们不能够只是停留在那一种不能够改变格局，然后埋怨这个埋怨那一个，然后分裂这个分裂那个，这个问题。
好的，这样谢谢你了，建明，谢谢你的时间，谢谢你的分享，谢谢，嗯，再见。嗯，是建明刚刚提到的这点，他有不同的这个观点呢。我们确实是他这个观点呢是非常棒的，我个人觉得是非常棒的，因为毕竟呢你要去爱埋人，你绝对不能以一个出发点是你要得到从他们身上得到的东西或者推翻巫统。我们本来就身处在一个国家当中，当然这是比较理想化的一种说法了，大家能做到是最完美的一件事情。不过呢，在很多如果当你一把政治这个筹码或者这个因素拉进来过后呢，你要怎么去爱埋人，这个确实是不容易做到的。刚才其实也听到，听到很多这样的想法，也自己在脑海里也在运转这样的他刚才黄先生所说的话，感觉如果说在我看来，如果说是确实是，如果是爱马来。马来人的话，其实刚才黄先生所说不免会让我感动，就是说不仅仅我们是要爱马来人，我们是要爱人，以人的一种尊重来尊重彼此，即使对方有一些问题，但是也许那是他的生活方式，我们应该去尊重和理解对方，不应该以自己族群的眼光去看待另外一个族群。好，现在我们线上又有另外一个嘉宾，有阿龙。阿龙早上好。Hello， 大家早上好。是，那今天我们要谈一谈爱马来人。那我知道你也是爱马来人的，对不对？哎，我爱马来人哦，但是我又不知道马来人到底爱不爱我嘞。这东西不是啊，同样的一个道理的啊。男女爱爱，你今天爱那一个女人，不代表那个女人会爱你的。但是首先你要跨出这一步啊，你去爱他们，他们了解你的爱，他们才能够对你爱啊。我当我问你的时候，当你那个女人不让你进入了。可以爱你的女人肯定会跟你相处了的，嗯，这个从505我已经看到这个现实了的。不爱你的人，你只要用什么方式，他都不让你有机会爱你的。不过问题是这样子哦，刚刚我们建明也是有提到说，他是提到说，其实马来人是受了巫统的影响，受了媒体的影响，所以他被遮盖了一些事实，他不能了解啊。那是不是我们应该都已经，我如果说我们华人已经站在事实的这一边了，我们知道状况怎么样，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把他这一层雾啊抹去，让他们看得更清楚呢？我倒是要问，我想讲话谁都会说，纸上谈兵是天下无敌。但是真正你要走路，你有具体的一个方案，具体的讲的一个方式走路嘛，来一个地区。我讲了，我因为什么我是碰过钉，我才会有这样的一个言论。可能我这样的一个言论，你说不要说一次的失败，就是说永远的一种的恐惧感，永远的一个反感。但是我们事实有这样做过。如果那种险期是雾统啊，是雾统的，真的是堡垒期的时候，你首先我要问大家。可以思考一下，我们要怎么样走路跟他打一个交道。嗯，最基本的一个东西，我们要讲走路，我也知道嘛，要走路这些马来社情，你怎么样走路先，你有怎么样的一个管道，显示友好啊，显示友好，接受所谓的土著特权呢，显示怎样的友好，是不是你现在要约那个美女出来的时候，是不是要带她有吃的东西，带她去看戏，你能够花多少钱，一次两次你能够有多少次，你明白吗？才能够骗到那个女孩子上老床。你当然要给她看到，就是给她看到这个好处啊。比如说，像首先你华人，你要接受他们所谓，因为他们最怕就是他们特权被剥夺啊。你知道吗？我们经过那个丹仲马林的一个肯殖民期啊。嗯嗯。你知道我们这些特工、义工这些人呐、啊，筹了多少东西？就是家里看有谁不要的衣服。不要的玩具，大家去收集收集，就好像说瓷器这样的东西，嗯，收集收集了的时候，是用这种来扶贫这样的一种的方式，才能让他们接触。嗯，今天我们用了大概筹备了多长的时间，才为了那么的一天进入这个地区，见了当地的。首先你要进入的时候不能够直接进入，要经过那个他们老乡的一个村长这个东西管道，得到他们过后你进去。你得到什么样的效果？反而一群人大家都是有一种自愿的人，反而会让一大班的人气到东西，得到的是一种反感。为什么我们要这样的一个方式？如果今天同样的我讲爱情，爱一个女人，如果每天那个女人就是要吃好的、住好的，你要驾名车，你能够给到她多少次？这样的爱，你需要吗？
但如果、哦、你明白吗、嗯、你说不是讲说我们谈的是这么样容易，也同样的道理，如果今天大家在城市中的马来人你可以爱他的，他也会爱你的，有这种的隔离吗？是绝对没有的，反而是这些乡村比较乡下偏远这种的地方，我们怎么样来去改变他们的思维？你确定在城市里面就能够做到，在乡村做不到吗？城市里面也不见得做得到，我们看到你认为不能够，但是我知道那种的思维法模式，他不需要我们去爱他，他也知道物种的这样的一种的做法是让他们是不受惠的，就好像你刚才问的王建民一个问题，一般阿丽爱马来人吗？嗯，表面上他是做个很假的爱，这种是有目的的爱，是马来，我认为是他，你可以说他是爱马来人，但是站在我的眼光，我讲说他的这种爱是害了马来人，也就是同样的道理，就像目前的物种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嗯，哎，又断线了啊，没关系，我们再继续跟他连一连。那当然呢，要了解的就是不单只是这样子、哦、阿龙刚才提到的就有一个点呢、啊、他说其实城市和乡区的这个爱马来人方式可能是不一样，就包括说如果在城市呢你要跟马来人接触是比较容易，他们也收的资讯也比较多，不过这个好像和建明说有一点相反，因为建明是提到说可能马来人就受了媒体的这个影响，所以就有一些事情他没有办法看得准，或者他对民族的意识就没那么清楚，但是这些你受了影响的肯定是你接触资讯有能够接受资讯的这一群人，而这群人呢肯定大部分都会在城市了，对不对？所以从这一点看起来呢，好像说会不会是有一点的这个矛盾存在呢？阿龙 Hello、哎、是是啊，你刚说到一半我讲到什么讲什么，你讲 Ibrahim Ali 这个其实他是一个很表面，他爱的是反而害了这个马来人，是啊，我认为他这种的爱是真的是害了一个马来人嘛。嗯，但是你刚刚提到一点哦，我刚刚讲到就是说你说城市的马来人可能是他们会比较容易接触，或者他们也不需要我们怎么去爱他们，但是呢不能否定的，城市马来人首先是不是接触的资讯比乡区的还多？对啊，那如果他接触的比较多的话，是不是他受媒体的影响更大？那他就没有办法接受，他就没有办法接受华人去爱他们了，他们对华人可能带有一个所谓的敌意存在啊，会不会？我不认同这样的一个论述，就好像郭明超知易行难在留言里面、嗯、是不是想说我们表面上这样东西来就可以表达说可以灭了马来人了，就好像说黄金发所讲的要把马来人的问题当作是本身的议题来斗争，因为我们要走出那个族群的这样的一个定位的时候，你怎样去走出这个族群的定位是最大家是在追求的。 OK， 要走出问题，如果我今天想说你要，我比较不认同的，为什么今天我们一直在我们自己的华人的圈子里面在讨论这样的一个课题的时候，马来社会里面讨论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空间？如果你今天要一个少数的族群来走入大多数的族群来去想要改变他们的那种思维模式的时候，我是感觉到这种工程是比较浩大的，未必不是能够成功还是不能够成功。为什么我们不能够有这样的一种论述出来的时候，你由这个大多数的族群走入这种少数族群里面三两下罢了就可以改变了吗？但是我们没有看到50多年里面是不是马来社会里面的马来人也是想说只要我生活过得好，你有你的生活我有生活，河水不犯井水，大家各自的生活里面变成，对，这样的思维模式是错误了的，因为是让物种变成是加重物种在这么样多年可以继续存在，就是因为它满足这样的一个社会特定的需求嘛，对不对？就是说因为已经这个游戏规则了，让它今天才能够怎样。如果你今天讲说华人要去改变马来人，今天505我们看到这个选票已经将近80%到98%已经把票投给明年的，已经这种思维模式来改变了。与其这样说的时候，我是讲说媒体方面资讯能不能够传达到这些乡村地方，我还是乐观看到了今天城市的马来人已经会懂得反，已经看到这种物种的这样的政策是不好的，所谓的那种福利彩票对他们来讲完全都根本没有收惠了，只不过是乡村在这种偏远城市偏远的地方里面他们才收惠。如果今天505过不了，在5年在10年，我还是乐观看到，我认为有那么的一天马来人始终会醒的。如果今天像伊巴天阿利还是像这物种的这样的政策继续发，喂 Hello 阿龙，就断线了。 Hello
OK， 我们再联系过。今天线路可能有一点点的问题，不过没关系。刚刚阿龙提到的这一点呢，是我多少就是说，怎么说呢，就认同吧，就是说因为确实是有一个比较小的族群，你走一个大族群是比较困难，但是他是不是也带出一个讯息呢，如果有一天这个马来人社群或者是他们有意思要影响这个华人社群的话，是不是他们能够做的事半功倍呢，就更容易来的更容易呢，比较起来啊，所以这样子的一种说法呢，可能也是有一种相反的这个效果所存在的。嗯 ，Hello， 阿龙 ，Hello 啊，对不起，是有人 call in 进来，所以干扰了那个电线。OK， 没关系，没关系。OK， 你刚刚说到那一点呢，确实是怎么说呢？我反而想到另外一个东西呢，就是说，如果现在马来族群，你说比较大的一个族群嘛，要影响少数族群是容易一点的。那换句话说，如果有一天他们真的是要影响华人的话，华社的话，那是不是华社也甘愿心甘情愿的受他们影响而被同化了呢？喂，喂，阿龙，又失踪了。喂，啊，不过没关系，我们就先说，我们就先说，嗯。啊，在等待这个阿龙回到线上的同时呢，我们先听听看，在现在这个看看一些听众的留言吧。啊，在这边呢，其实有 Hello， 喂，阿龙，哎，是啊，对对，啊，不好意思，来，你说说看你刚刚的还没说完的东西。其实我认为这种课题呢，我看到这个过后，黄兴华这样的一个论述，其实他是要我们来组织这个定位的时候，我相信他也没有一个整个很大的一个计题，也延伸到整个网络的。整个大家来炒作这样的一些的问题，但是我认同他有一点观点是也是自相一个矛盾的。如果今天我大家思考一下了，如果你叫我们华人要去爱马来人的时候，还有他自己有讲到土著的政治对马来人来说是一张的福利的彩票的时候，你说今天你拥有这个福利彩票，你说你想要放弃这个东西吗？应该。如果今天如果我讲说我们华社里面认为这个福利彩票是对我们不好了，你应该要讲这样的一种的拐杖政治来帮忙你，反正是害了你的时候，有哪一个人这么样伟大去敢向马来人说这样的一个政策？进入乡村里面，在城市中里面可能他们会看得到的了。今天所谓的这个福利的彩票，你给我的这种的福利的一种的效用的时候，也不能够维持我的生活的时候，我就在烦你。但是在乡村里面，所谓的这种的福利的彩票的政策，可能对他们来讲是有很大很大的帮助的时候，首先要问的时候，谁敢去对这些马来人讲这样的一个话？谁？如果你跟他讲了这个话的时候，听在他的眼里的时候，他想要放弃这样的一个东西吗？没有的，因为福利是在我的手上，因为我已经依赖这种东西了。除非你要怎么让他知道，我说可能你今天给你这一小小的东西，可能他们物种得到的是更加大。但是如果所以瓦拉龙，你认为是没有必要去爱马来人是吧？我不要讲说没有必要爱马来人，爱是要很自然的，而不是今天要强制的。就好像我今天如果一个爱的大家是要有一个目的，难道说就好像秉超刚才也有讲到的，他在面是难道说以前的时候我们不爱，我们为了要导物种我们才去爱，这么样的爱你要吗？明白吧？就同样的道理，今天一个人喊出这样一口号的时候，我们要恨物种，我们要去要爱马来人，那个物种才会倒台的时候，就好像同样的一个人啊，每天讲说我要做爸爸，我要做父亲啊，你一嘴巴喊有用吗？没有用的，你还是做不到父亲的。你最先你要做的是什么？你要扩出去，你要去追到一个女朋友，你要结了婚。你结了婚之后也不能够代表你能够做父亲的，你还要懂得做爱。你不懂得做爱，你也不能够得到做父亲的东西。一样的，凡是讲的东西我都会讲，做的时候我们没有实际做。还有我认为只要我们如果每天都是在这种的华社里面在谈论这个东西的时候，没有建设性，也根本达不到真正的去效用。在马来社会有人去研究马来社会到底是不是完完全全是接受我们吗？试一下大家走出去，真的是当你走出去的时候，我身边我看到很多例子，我还是坚持，只不过是我不是有时讲说不是这样讲，可能我的言论出来的时候大家以为我是很沙文主义，但是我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在批评的时候，批评马来社会有这样的一种现象的时候，也能讲我不好，我也在批评，在华社里面我也在批评，华社里面我看到不好的东西我也在批评，但是难道我批评我就不爱华人了吗？我不爱马来人吗？但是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
爱是深则世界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我嘛。然后今天我爱他，就好像伊巴黑阿利这样的爱，我认为对马来人来讲是很大的一种的慈悲啊，那个可悲啊，就是说你害了他几十年几十都是这样，他不能够长进，这就是让其他种族看不起你，瞧不起你，就好像说为什么你就是这样的一个懒惰，会被别人眼光来看，别人这样的眼光看待你的时候，你自己要去反省，不是想说没有绝对，但是至少为什么别人会这样看你，你首先要自己反省检讨自己，而不是把矛头指向别人，为什么你这样讲我。同样的道理，你今天要人家接受你的马来语文，可以你先搞好你的自己，你把你的诚信交出来的，很自然世界的大家都会往你身上去学的。如果你今天用这种的爱来避，同样的道理，你今天一个女孩子你用那个避的爱来让那个女孩子爱你的时候，讲难听，你这个叫强奸。如果那个女的不跟你上床，你强逼的时候，在我们的定位上是不是叫强奸？同样的道理，如果今天这样的爱是用来避的，那我来讲我是被强奸的。那阿龙，你觉得为什么当黄进发提出这样子的论述的时候呢，会引起那么大的这个网络的谈论啊、回响，甚至有人写文章啊，在报章上登出来都写评论，为什么会对这样子的一个我们要爱马来人这样子一个课题来提出这样多问题呢？反正他都是自然的嘛，一向来我们都对他们没有什么意见，但是为什么要去谈呢？会引起这种反弹呢？与其说他的这样的爱哦，我认为讲我们不能够像刚才我们讲的这种爱，与其说他这样的爱可能是一种很表面的一种的让我们要走去这个定位的爱，就好像他可能也有描述一下，就是说在505的时候阿曼纽涅这种的组织回教党呢，让我们这些华社人士啊，让这些啊70年代80年代有参与这种的示威和平示威的情况底下，看到这些人的存在，反而是这些马来人在保护着我们，好像这样的人啊，你根本你不需要爱他的，他也会很自然的来爱你了的。所以人是讲说他爱你的时候，可能他从这一点黄金花看到这一种的观点，就讲说可能我们如果华社里面都走去爱这些马来人的时候，可能会影响到他们对我们没有这样大的一个恐惧感。所以我认为这种是比较肤浅的，当大家的言论谈得更加深一层去的时候，这种的爱就是不是黄金花可能他的表述的那种所面表面的爱了的。那应该是什么样子？你做到我的一个点嘛，我是从这一点来看了，因为他看到可能我大家来参与，看到我反正你看要打先打我们啊伊斯兰党的这些的也这种的啊 UNIT AMA 这种的部啊组织啊，我们派人帮你来顶这个东西，哇，大家华社听到感动嘛，可能就是从黄金化观点是，如果只要我们华社能够走进让马来人感动，这一点是可以成功的打倒这个巫统，他用了这样的爱的一种方式。变成很多评论员把它描述到真正的是像一个爱一个女人这么样的一个爱，大家就是在吵，他也踩到什么，你不要跟我讲什么公民意识，公民什么一大堆东西的，很多人跟这种民众讲这种公民意识的时候，我认为要说今天你出来社会参与了一种几场示威里面，你就讲说你很为这个社会很大的一个贡献，首先我们要讲的东西，有时候我都是经历过我才会有这样一个言论，我发现到网民很容易被一些某些人的言论就是可以烧取自己的情绪，我相信那个你当你经历过某一些这样的一种的改变的时候，你对某些事项的看法你就会感觉到不是讲说你很沙文主义或者是你很种族主义，只不过很可悲，整个社会都是这样的一种的很现实。OK， 好的，阿龙，谢谢你的分享，我们时间差不多了。但是我要澄清啊，好，来，我不是像加码这样所讲的，我不爱马来人哈、啊，我爱马来人，我不需要用嘴巴来讲的。OK， 那现在怎么样？要怎么样？用做的啦。哇，要做的，我跟马来人上过，你难道你要跟你讲吗？不需要的，这种的爱你要的吗？不是啊，开玩笑讲的啊。知道。OK， 谢谢你，阿龙，谢谢，好，再见。是的，那其实阿龙也是提到很怎么说呢，他的点呢也非常有建设性，因为非常怎么说呢，就是其实爱马来人确实你不单只是从口中说的，而且呢还是他有某一个点上是和建明的这个看法是相似的，就是说你爱马来人其实出发点是应该是自然的，而且你不应该是强迫性的去爱，这个爱呢也不应该带有一定的目的，但不过阿龙刚才提到说如果是追求女生的这样子，但目的有一个，你当然跟他在一起白头到老嘛，这个肯定是有他目的在的，所以这个例子呢可能我不懂了恰不恰当，但是我觉得最主要的应该是说是一个大爱，那爱马来人是不是能推翻巫统呢，我觉得这个只是一个结果，
为什么呢？它可能是一个附属性的一个结果，它不见得一定能成功。但是呢，我觉得是说，当你已经有出发点，你能够和谐相处，全民一起和谐相处的时候，它已经带出了一个信息，未来呢，这个国家是处在一个全民团结的状况。那一个马来西亚这种理念呢，就是由国政提出来这个理念呢，才能真正的实现，马来西亚人马来西亚也自然而然会成型。那到时候呢，不管是有巫统还是没有巫统，或者谁来执政，那已经是不重要了。我觉得，因为这全民已经团结了，那人民才真正是掌控这个权力所在，民主的这个权力已经在人民这一边了。所以要去爱马来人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呢，确实你特地去提他就此地无银三百两，但是你要去做呢，当你提了过去做，他反而就显示出好像很刻意的去做。如果我们平时就抱着这样子一个态度的话，不对他们有任何的一个偏见或者是所谓的歧视，这个歧视用字就这个歧视呢又就用重了这个字。因为呢其实我们也不知道马人怎么看华人，搞不好马人看华人也是戴着有色眼镜来看的呀，不单只是华人看马人，对不对？好了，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讨论呢其实也非常多的，这个也非常精彩，我觉得还挺精彩。建明和这个阿龙的这个分享呢也是非常多的这个资讯，或者非常多不同的角度，让我们有吸收不同的这个看法，了解了他究竟就一些朋友呢究竟是怎么去看这样子的一个课题，对这样子的论述呢也有什么样的观点。所以非常感谢建明，也非常感谢阿龙跟我们做的这个分享。好，今天的话题有些感觉跟我有一些沉重在思考一些事情，确实应该是爱还是应该不爱，应该怎样去爱，是应该怎样的心情去爱，如果爱的结果又是怎样，不爱的结果又是怎样，很多的问题在脑子里出现，所以也需要我和大家一样需要去思维去整理一下，大家需要沉淀，就沉淀的过程，不一定是爱一定好，也不一定不爱一定好，需要自己个人的去理解去感受。最主要的我觉得一个点呢，就是不要抱有一个歧视，或者是抱有一个看不起，戴着有色眼镜看别人一个心态。大家都是马来西亚人，然后如果能够做到这一点，大家能够有这共识的话，我相信民主这个进程的一天呢，能够绝对能达到一个非常理想的状况。好，那我们明天呢继续跟大家一起天马行空。那今天呢就祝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了。拜拜。